嗨，你好，我是牛奶爸。今天来介绍一下蛮简单的一套购物车。这套购物车跟一般的专属购物网站不一样。这购物车是建立好之后，它可以把它生成一个嵌入码，然后把它嵌入到你自己的网站里面去。就好像你把那个 YouTube 的影片，本来是放在 YouTube 的网站嘛，然后你把 YouTube 影片的嵌入码插入你自己的网站里面，那你的网站里面就可以看到 YouTube 的影片。那这个购物车一样。它是建立好购物车之后，它有一个嵌入码，然后把它放到你自己的网站里面。只要你自己的网站有支援 HTML 的那个程式插入码，嵌进去之后，购物车就会放在你的自己的网站里面了。好，那我们今天用 Weebly 来做测试哈。首先，我们到这个 Piscar 这个网站里面来哈。然后，因为我已经注册了，你可以去注册一下，在我们这个影片的下方就会有一个注册的按钮连结哈。那我先用我的账号登录进去，然后立即登录。好，那它只有四个步骤，很简单。第一个步骤就是到这个商品管理的地方去新增产品。第二个步骤就是去右上角的地方新增店面，啊，店铺哈。第三个步骤就是你要去选择把你新增的那个商品放到你的那个店铺里面去，要去做指定，因为它可以有很多个店铺，很多个商品，所以你必须去指定这个商品要放到哪一个店铺里面。等一下我们会详细说明。然后第四个步骤就是去找到你的那个店铺是用哪一串嵌入代码，你就把那一个店铺的嵌入代码复制起来，插入你自己的网站里面去，就完成了。我们马上来示范一下哈。首先在商品管理这边去点击一下商品，我刚刚已经新增一个了，那我们现在再来新增第二个啊，我新增一个了哈，你先去看一下我的网页好了，我的网页长这样子哈，就一个商品，回上一步看看，我的网站摆在这边，然后这我插入的是小熊熊这个页面，好，然后这个页面呢，你看这是我的网址。我自己的网址不是他 Piscar 的网址，然后底下的是出现一个商品，然后这个商品点击进去之后呢，就可以看到这个商品的另外更多照片，然后还有这个价格，还有这个规格，然后前往购物车去结账这样，还有商品的描述这样。那网址一样是在你自己的网站底下。好，那我们现在来新增第二个商品，完整做一次示范。来，商品管理这边点击一下，然后新增第二个商品，新增商品的照片点击一下，比如说好放一只企鹅好了，然后保存关闭。好，再新增更多照片，我们再新增两张好了，灯塔，好，保存关闭。好，再新增一张，点击一下朵花，好，保存关闭。好，商品名称，动植物照片，好，卖照片好了，动植物照片，好，商品的短描述，动植物照片三张，好，详细的描述，详细描述就可以打很多字，我把它用复制的，随便打，然后在详细的描述这里面还可以再插入更多照片，譬如说我在下面，我在这边按一个按钮插入照片，插入照片，好，你看它就可以再插入照片，所以其实照片可以无限多张啦，可以无限多张啊。虽然上面这个边可以插入，上面这个照片就好像我们这个上面这个照片啊，可以有很多张，然后描述的地方也可以再继续插入照片做描述，做描写，详细的描写。好，然后呢，底下币别预设就是新台币，然后建议售价假设是200块。然后单价是150块，意思就是说我的建议售价200块，但是我只卖150块优惠价，那它会长得像这样子，就是像这样子，建议售价就是画一条杠把它杠掉，然后实际售价就是单价。好，再回来，是否监控库存，你可以把它打开，然后如果低于10组的话，它就会发出通知警告说商品快要没有了。商品规格我们先不要打，好，按确认就好了。商品规格就是譬如说尺寸大或小啊，颜色啊，红色黄色之类的。好，那是一般如果你有玩过购物车应该都知道。好了，商品
商品已经新增完毕了，然后接下来要做什么事？好，接下来我们就要去新增店铺。那我们刚刚已经新增一个小熊熊了，哎，我打错了，变小熊人。好，没关系，我们去再示范一次新增店铺。好，因为你如果是第一次来的话，你不知道这个流程哦。上传店铺的 logo， 点击一下，店铺 logo 是水母好了，保存。啊，商店名称，然后币别新台币，目前设定的免运费哈，你可以在这边去新增运费。好，那我们现在做示范就先不要新增了。好，再来，其他订购须知，随便贴资讯上去就好，然后确认，新增店铺成功。好了，现在有两个店铺了哈，你看我第一次新增小熊熊，第二次新增动植物。可是我在新增店铺完毕之后呢，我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哈，我必须把这个商品放到店铺里面来，那这个店铺才会看到它的商品哈。所以这个动植物的这个商店的销售商品目前是没有的，所以我们要到这个未加入的销售商品里面点击一下。我们看到了刚刚的自行车跟这个动植物照片，我们不得把它勾起来，勾起来好了，两个都勾起来，然后呢就点击加入为动植物的销售商品，点击一下，好了，这时候呢就跑出动植物的销售商品里面有两个商品了。好，这时候呢我们回到，这边有个店铺预览，预览店铺，点击一下，看一下你的店铺，好 ，OK， 这是你的 logo。然后这是你的商品，有两个了嘛，对不对 ？OK， 好，关掉哈。这时候我们回到 Home， 回到这个加目录去哈，然后点击我的店铺。好，我的店铺目前有两个，一个是小熊熊，一个是动植物。好，那我们就进入到这个动植物，把这个迁入码点击一下。好，迁入码生成了，复制一下，按复制起来，然后。到你的 Weibo 里的，把之前的这个删掉，因为 Weibo 里很简单，你用其他软体部落格也可以，只要能够迁入嘛，迁入那个代码的都可以，那 Weibo 里的迁入代码是这个按钮，拉进来放开，然后点击一下，编辑个人 HTML 代码，本来的把它删掉，然后贴上刚刚的。好，然后贴完之后呢，就在旁边点击一下，哎，完成了，就已经迁入进来了。按一下发布，好，发布完成，我们去看一下网站的前台，这样就跑出来了。等于说你在你自己的网站里面迁入了刚那个动植物的购物车，所以你现在要购物的话，你就点击一下比如说我要买什么，买这个商品，点击一下，你看这边就有三张照片。你可以去购买，看你的数量要多少，然后底下有详细的描述，然后就前往购物车去结账。好，这是我之前他那 cookie 保留的，我之前加进去的。好，所以呢，你就按下一步，这边有结账金额，再选择配送方式，一般宅配。我们后台还没有去做更多的设定啊，所以他这个运送方式目前只有一种。然后这边就让。消费者去填写收件地址啊，购买人啊，购买人姓名哦，发票方式，留言给卖家哦，信用卡，信用刷卡的方式购买，然后前往结账，好，这样就完成了一个简单的购物车，这样简不简单？好，如果你觉得这个很好玩，想要试试看的话，你可以在底下的那个连接按钮直接去申请一个免费账号，去使用看看吧。我是刘奶爸，我们下次再见，拜拜。